观众朋友平安，欢迎您收看新闻大白话，我是节目主持人钱子。先介绍今天的来宾，首先是前国安会秘书长杨永明，钱子，各位观众大家好，以及评论员陈辉文，大家平安，评论员黄伟汉，主持人好，观众朋友大家好。好，观众朋友，首先关心疫情，今天我们的新增本土病例是40263例哦，连续两天看起来都下降了。不过指挥中心说，有一名8个月大的女婴染疫重症，现在正在抢救当中，这也是很多父母所担心的。小朋友染疫之后呢，重症的比例或者是得到救治的这个状况到底是什么？我们先来看看哦，今天陈时中告诉我们说，现在的疫情高峰还没有到，他预估是要到5月底到6月初那个时候高峰才会来临啊。那每一天新增的病例是多少，重症的比例是多少，我们现在其实很难预估。可是呢，陈时中同一时间告诉我们一个算是好消息吧，他说如果到了7月份这个医疗的量能足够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回归正常生活，有望摘口罩，甚至对于边境的管理都可以放松了。于是很多人就在想哦，怎么会这样，疫情现在一直往上爬，能够看到7月份我们就可以把口罩拿下来吗？那是一个美好的新境界吗？还是在梦中才会出现的新境界吗？还是说陈时中部长哦，他可以预知未来，以及他对未来非常乐观呢？我们来看看现实的状况是什么。现实的状况是有很多医护人员几乎已经累瘫了。台大医院的工会哦，发出了公开信说他们要对外求救，因为很多同仁倒下，很多同仁太累，甚至被牺牲。有一些地方还传出说医护人员尽管确诊都还要回去工作，都还要到岗位上工作。我们看到罗毅军今天他的回应是说这个事情不太可能发生，除非整个医院都没有人了才会这么做。那现在我们看到的现象面，除了医护端传出来的之外，那就是我们一般的民众的心声了。透过各种的管道，各种的这个 social media， 很多人传递出他们自己带着年幼的孩子去求诊的状况，包括这个妈妈啊，她带着一个9岁大的小孩，应该是住在台北市哦，她2度跑到台大去求救。为什么？因为她的小孩她认为不太妙哦，高烧，嘴角哦都这个发炎了哦，而且发紫哦，嘴唇发紫哦，她自己拍下来小朋友的画面，看起来还有这个黑眼圈很严重哦，她觉得非常危急啊，这个做妈妈的是这样判断呢、2次跑到急诊室，台大的急诊，可是台大的急诊人员告诉他哦，医护告诉他说再等一下哦，妈妈哪能等哦，所以这个徐妈妈说，母亲节在医院都没有关系，只想平安带儿子出院啊。那当然我们都不是这个医疗人员，我们无法判断当时的情况，只是哦，我们可以理解作为妈妈的心焦哦，她知道要把急诊室的资源给需要的人哦，可是啊，他不知道他的小孩有没有生命危险。其实像这样的例子非常多，从台湾头到台湾尾都有。我们再来看看这个例子哦，其实看了真的蛮难过的，也蛮心酸的哦。这是住在屏东的一个年轻妈妈，她的小孩其实也是看起来哦蛮严重、蛮危险的哦。她跑去屏东医院，因为发烧嘛哦，那她的小孩是5月1号发烧哦，烧到38.8度，送去急诊。可是呢，这个屏东医院告诉他，我们这里没有小儿科，你去别家哦。如果确诊哦，明天再去哦。那防疫门诊你可以去，如果确诊，你明天去防疫门诊，或者是打1922。那我们来看看，请导播让我们看看这个小朋友那个时候的状况。那个时候的状况是他嘴都在发抖了，因为烧到有一点点在打颤了，在发抖了。那个画面大家看的都很不忍哦。那徐妈妈说，他就这样子来，好看到了，徐妈妈手上有一个这个温剂哦。你看小朋友的这个全身都在抖，戴着这个口罩的他哦，这个没有办法抑制的在发抖哦，所以你知道这样的妈妈哦，她也不是什么摇八叉啦，或是刁民啊，或是会在地上打滚的那样子的无理取闹的妈妈，她只是不知道说我们的政府可不可以给我们一个比较好的指引呢、安心的指引呢、他们不希望憾事发生，因为对他们来说，这个是完完全全疏忽不得的。观众朋友，这个现象面的这个看起来很光怪陆离的，还有这一个老人家哦，老人家一大早跑去排快筛剂，结果发现这个老奶奶、这个阿嬷哦，一下子腿软了，因为等太久了，或者是她没吃早餐，我不晓得状况哦。总之，她就是在光天化日之下腿软了、瘫倒在地啊，差一点昏倒，还好旁边的人赶快把她搀扶着哦。旁边的人也是陌生人呢、所以你看，像这样的群聚，要大家这样子跑出去排队哦，买一个筛检，买一个快筛剂，其实真的是，我必须讲蛮可耻的哦，这个对我们的国民来说，如果你是一个政府，看到这样子让你的非常年弱体虚的老人家要这样子去排队，我觉得
只能摇头吧。如果说台湾自诩是一个，我们是一个这个进步的国家的话，我觉得这一点都不进步啊。那我们再来看看呢，包括居家照护的配套，明显呢、看起来政府是捉襟见肘。记不记得上个礼拜有公开说、没有问题，我们有很多的药局跟药师都可以配合，你在家里面 OK 的，我们会请药师，你可以打电话，药师会送药到你家。可是拜托，这个药师光是忙着发或是卖快筛剂就来不及了、所以确诊的28万送药不到2000份呐、太多太多光怪陆离的事情，包括很多人去保了所谓的这个疫苗险，或者是这个确诊的这个相关的这个险嘛，这个保险公司会要求说你要给我你的确诊证明啦，或者任何的证明啊，合法的证明才可以嘛。结果现在也是搞得乱七八糟，很多人冲到急诊去开证明啊。那现在陈时中就下令说，这个合法证明接口用，我们用数位健康证明来取代。可是人家保险局的要求，产险业也不是这样子要求，就是两边有拉锯了，你总不能让保险公司倒吧。这个应该是很早就可以做好的规划哦。现在看起来全部一股脑都集中在这里了，没有超前部署这件事看起来是非常确定的。请教伟汉，刚刚看那个小弟弟在那边发烧的画面，看得真的是很心疼了。当过爸爸妈妈都知道那有多心急。我一句话问所有我们大白话的观众朋友：台湾是不是落后国家啦？我们如果家里面有长辈或者有小朋友，我现在讲这个，有跟我一样共同生活经验的人都知道我在讲什么。去个便宜工，这药啊，有500，有1000，你要用什么？我要用1000哎。如果我可以的话，我给我家人用好一点嘛。台湾现在是连快筛连这药都买不起，是不是？我们是没有钱还是怎么样？全世界大家买不到，你用国力去抢。现在全世界大家都是多到有村，我们没有，还在那边讲说啊，不要在那边什么在地协力者，基隆跟桃园今天都跑出来讲快筛不够啦。所有那些要帮什么陈忠部长讲说，哎、你们都已经过得够好了，就是陈忠部长保护你，黄汉才可以在那边废话的人，你可以闭嘴了。连基隆市长跟桃园市长郑文灿都说，现况就是不够，不够就是不够。不够的时候，你还要去跟他讲说，哎，这些人都不知道习服什么的。我现在没有去逼你去拿全世界最珍贵的东西，哎，我也没有逼你说我们东西能够哎买来以后全部送给大家，没关系。其实照理讲，那是立法委员的事情，不是我的事情啊。你编了8000亿，有没有办法让大家都有1剂或2剂或3剂或5剂的快筛直接配送到家里面，大家不要排队？那是另外立法委员，你去跟我们这些东西问清楚，你钱怎么花的？那不是我的工作。但是今天我们如果没有钱，比如说我们台湾有个问题啦。两岸可能打仗的问题，说我们要买武器嘛，我们买武器，人家不卖我们 F35，那是另外一个问题。现在快筛导播放这个画面，现在是全世界稀有物吗？它是买不到的东西吗？那我们今天买得到，你就去买嘛。那你没有买到，就跟大家说道歉，赶快去补就好了，不要再像之前一样没有口罩说不戴口罩没关系。那大家跑去那边排队是事实嘛？为什么提出说现在快筛没有买到，而且让大家觉得担心的这样子论调，就要变成是在地协力者呢？小朋友发烧去医院，诊所其实说实在，过去这段时间他也不敢做什么筛检。我今天诊所，我也怕整个都 shut down。而且医护之间还有病人医护都不一样的哦。医师我可能是这个诊所耳鼻喉科的所长，我是那个医师，我请了一堆护士。我的护理师他家里有小孩，他会担心，他想去筛检，他想回家，他不想被感染。如果我是怎么样的话，我要赶快保护我自己嘛，我不要不筛嘛，那不然我影响我家人。可是呢？可能诊所的院长，他个小儿科或是什么耳鼻喉科，他想说，算了，大家不要塞好了，反正我们都有不舒服就吃药嘛。他的看法不同，医护人员怕危险，他可能要塞。那医疗诊所的负责人，他可能不想塞。那所以造成了很多小朋友，他去诊所的时候，他没有办法获得照顾，请你去大医院。大医院这边满了，请你去另外一个大医院，跑来跑去，看到那个小朋友在那边，我们现在不是说因为有一个小朋友不舒服了，我们就讲政府是零分，他不是零分。可是请记得，我们现在指挥中介绝对不是100分。你既然不是100分，表示还有可以改进的空间。不要宠政府宠成这样，什么都不能讲了。那我们今天到现在为止，快筛基隆、桃园都已经说不行，他们都已经说不够了，好不好？这是基隆市市长是林佑昌，他是民进党的；郑文灿是民进党的，民进党籍的市长都说不够了，所以在那边1450，他那边讲说，哎呀。你们都去排拉面啊，就拉面不吃会怎样吗？我就不喜欢排队。那一家拉面店，日本的，我去日本我会去，不用排那么久。台湾每次排那么久的时候不要去吃了。不吃拉面，不吃蛋黄酥，不排499吃到不会怎么样。而且还有一点呢，我跟大家讲哦，有一个人拉面排了好几个小时，排了2天，他终究吃到了。现在快筛的问题不是排队，是排了半天以后没有我的份，因为已经卖完了。我今天我排了半天，我排2个小时以后，我没有了，我第80号我没有了，很残念。那怎么办？
所以其实这件事情你要去解决嘛。如果你今天虚心跟大家讲，对不起，我没有超前部署，我们也就好，那请你去补。你硬要说你做得很好，那就很奇怪了。为什么陈时中部长讲七月，我跟大家讲，都在，所以我就说好，这种时候你会超啊，快筛你就不超，其他国家都已经买。我今天跟大家讲答案了哈，韩国三月十七那一天，全国确诊数62万，三月十七，5月2号一个半月以后。南韩解放口罩令，室内要戴，可是室外或是上篮球课什么，通通都不要戴。所以他讲说，哎，我们以后他怎么讲这个？但莫名其妙，你现在跟我讲口罩干嘛？对啊，怎么讲说他就是 copy 南韩嘛？317以后过了一个半月以后，户外口罩令拿掉了。那他在想什么？我不知道啦。给我们一个希望吗？可是没有啦，可能也给自己一个希望啊。等到七月可以拿口罩了，我八月就可以参选啊。对不对？我之前跟大家讲，他要去那个 WHA 的，有没有？他后来有证实说，对，我本来想去的，后来现在去不了了。是，他确实是想去的嘛。陈忠部长，你把你的工作做好，做好之后再来想其他的部分。如果你一直想说，赶快啦，让他冲上去，嘴巴说啊，我们要控制疫情，那脚在那边踩油门，那现在你数量大以后，中重症人就会多，中重症人一多，死亡人数就会增加嘛。我们现在目前的死亡率，那我要打回来跟大家讲，我们现在死亡率并在世界各国来讲并不算很高，这是事实。可是你也要非常谨慎的去把这个状况给控制住嘛。民众因为双北，特别是我们工作上需要，像我今天来我们电视台，还是得快筛啊。你没有那个照片，你没有快筛过会用，你没有办法进电视台啊。是，所以这件事情是老百姓之必要，快筛是生活以及维护健康。哎，我觉得我有点喉咙痛，哎，我怕影响我的家，我要快筛。那个东西赶快把它补齐，好不好？不要再讲这些。是观众朋友，你现在看在我们画面上面的这个右方哦，可以看到有画面，正在播放。这里是在莫斯科红场的这个阅兵典礼，这是俄罗斯的胜利日的阅兵典礼的相关活动。你也可以看到俄罗斯的总统普京哦，他率领着这个文武的这个将军们哦，或者是他的阁员们哦，现在正在献花纪念的就是二战期间的殉职的俄罗斯的士兵。而相关的这个新闻，等一下我们都还会讨论。不过我们再把焦点拉回到我们台湾哦，当然我们要关注我们自己本身的疫情以及各种短缺的问题，包括筛剂哦，包括我们很多的小朋友为什么得不到应有的医治呢？刚刚这个屏东的小朋友看起来让人心酸的是，因为他一面在发抖哦，一面告诉妈妈说，妈妈，如果现在没有医院可以收治我的话，那你会照顾我吗？听起来的确让人觉得很难受。来请教慧文。刚伟汉提到那个致死率，因为其实我们跟其他国家地区比起来，我们的这个欧盟恐慌才刚开始，所以现在看太早了。现在第一是太早了，好，第一个太早了，然后这个因为我们都盖牌啊，所以就会这样。这是今天的这个确诊数字，今天的，这是昨天的，这是前天的，好，所以观众们你看到说，哎，下降呢，少2000少4000下降啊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好，连陈部长自己都承认说，这下降是因为这个连续假期的关系，母亲节的关系。所以那但是观众很清楚，这个病毒有在放母亲节的吗？病毒有在周休二日的吗？没有嘛。所以就是回到我们之前跟大家讲的问题，就是说它是严重的低估啊。也就是说，前次不管是去年的这个 Delta 或是我们现在看到的是 Omicron， 我们都是盖牌嘛。所以你觉得，哎，我们像致死率，可是我们的分母跟分子都错了。好，像什么《华尔街日报》现在说我们在清零，我们清什么零啊？哎，你说这个这种水准，我们从来没有清，因为我们从来不普筛啊。当你不去普筛的时候，你的分母跟分子就全部都灰移啊，失真了。对，所以到底多少人确诊，多少人那个致死率，其实一点意义都没有哈。所以大家不要再那个好，所以。不要再去相信政府的这些数字哈，我们看蔡总统的这个，哦，记者时报写五月有1亿剂的快筛，今天是5月9号，前次五月有31天，那什么时候会来呢？这是蔡总统上个礼拜五啊，忽然发了一段这个影片，好，上礼拜是5月6号，蔡总统的谈话哈，那当时录影播出了。好，就如同前次你知道，就蔡总统就是自己录一段，他不跟你。据他上次受访已经是2020年12月20号，那蔡总统讲什么呢？讲的就是我刚讲的，五月会有1亿剂快筛。但是观众们你要注意，他上个月就讲过了。好，这个图是他去巡视指挥中心的时候，他4月20号在民进党中常会就讲过了。啊，你4月20号都讲过，观众朋友，你5月6号一讲，就隔了16天呢，
总统在四月的时候说，哎，会有一亿剂的快筛。蔡总统，你要宣布这种事情，你不能在民进党宣布啦。你如果当了五年多还是不会当总统，你可以问黄伟汉，总统要怎么当？你怎么每次这？那你宣布的，你四月二十号讲的，五月六号讲，他还是没有来啊，还是买不到啊。哎，现在是南筛北送，哎，我看新闻讲说有中南部的妈妈去跟邻居亲友借了十张健保卡，那被寄来后台北的，好北部地区公的小孩，甚至前次我们去年就有过的，今年又来了。现在卫福部考虑方案，那个血氧机跟快筛哈，放宽这个国外的亲友寄来的啊，我像我这种国外都没亲友的，谁要寄给我？就没有人会寄给我啊。哎，我们是可怜到要让其他旅居海外的那些台湾的乡亲，哎，那台湾那就可怜。我引用柯文哲一句话当我的结论，柯文哲说：“哎，全世界怎么只有台湾在缺快筛？当国台办要送我们快筛的时候，马上要被打脸啊！”去年国台办说要送我们疫苗，我们不要。五月七号，朱凤莲说：“那我们送你快筛好吗？”马上被骂，陆委会骂，许志杰骂，王定宇骂，人家要送你不要。那我们为什么会没有呢？我们不是早就预见的 Omicron 在其他国家的状况吗？那我们为什么不买呢？嗯，那蔡总统，你好意思出来讲说，哎，我们会有疑虑，在哪里呀？而且前日我特别一句说，我们要买这个儿童的 BNT， 也不晓得什么时候来。其实美国跟大陆的小朋友他们去年都打了，好，但请大家去查说这个儿童 BNT 的合约到底是怎么签的。这是国民党的记者会啦，骂说要公布这个会议记录啦，采购快筛的会议记录。那观众朋友，去年3+11的会议记录有公布吗？疫苗的合约有公布吗？都没公布嘛。那既然都没公布，你说哎，那个你采购快筛公布一下，我跟你讲他不会公布的。是，现在快筛在全世界已经不是什么珍稀物品了，可是我们还是付之厥如，我们很难很难拿到。这件事情的确让我们身为一个国民，我们觉得没有办法想象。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，之后马上回来。新闻大白话的 YouTube 频道已经突破500,000的订阅咯，回馈广大粉丝，感谢季活动开跑了。活动一，抽节目的专属口罩，订阅新闻大白话，并且填写资料寄送过来就可以了。活动二，观众的许愿池，订阅新闻大白话，并且在指定的贴文底下留下你的愿望，就有机会美梦成真。别忘了新闻大白话的 YouTube 频道，赶快订阅起来。